脸没红，脸没红呀。对呀，我叫俺俩先去，咱俩搁这还没一个去。你看这儿。哎呀！吃了没有？吃了呀？你吃了没有？我这个南瓜有啥吃？咦，你听见我回来？听见你表示的。好吧，乐乐客气没有？客气啊。客气。你给我做饭啊？我煮个酸汤面，在那整梨给你送吧。我看。今天我的酸汤面。哎，梨在哪？这底下一盖。好吧。哪种嘛？这边最近大面。做，让他们 CT 出个血，就说输点盐嘛，输盐，然后说3小瓶。兄弟。是吧？好啊。鸡蛋灌饼，然后还有给我蒸的苹果，还有梨。